5、60，你们还记得不兄弟们？这回也是往上叼东西，东西搁顶了，没等稳呢，这帮人全钻桥底下录像去了。哎，我操！看着我们建铁路桥这么烈，库嚓下来了，录像这帮屁眼全砸死了。你想想行吗？就是这国家人嘛，就是多少沾点奸不奸，傻不傻。就我以前为啥说这个阿三这个登月神区必须失败，我就以为他以前什么整核武，整那个什么那个叫他那个就是兄弟们那个他的那个洲际导弹叫啥了？烈火吧，洲际导弹能研究出来，但是呢，他搭载不了核弹头。他研究航空母舰打火的时候顺排气管能炸了。他研究那个叫巡航导弹，知道行吗？能把一个大喇叭炸了，而且他妈的炸不着真正的这个拦截弹。所以说，我就觉得这个国家特别奇葩，他怎么能登月成功？俄罗斯都失败，他更不带成功的。日本发射火箭都老失败，你说他怎么能成功？他妈的，没想到他真成功了！操他妈！明天以后啊，再说他能不能成功，我得说他能成功。完回首他反过来。26人死是不是阿三能上天了？可不是咋的，他妈挺厉害挺他妈意外。这国家咱说都上天了，牛粪炸的满天飞啊！这是老美帮的忙吧？咋说呢你要说是老美帮的忙吧，这个我不信，因为老美当年的登月计划可能都是伪造的，你们可能会不信。同意国歌观点扣个旗，而把就美国当年的登月，他所拍下来的这个照片。在多少60几年吧，是这不兄弟们？现在给他解密，这会儿说什么？说他当年那都是摆拍，都是假的，就他都不一定是真的，你知道不兄弟们？这个印度就是他妈的啊！对，是不是？你现在有这个说法，说美国登月那个年代啊，包括他那个所照的那个相片，跟咱们后期登完之后所拍出的照片根本就不一样。说那个年代的美国上去在月球上插的什么国旗，插这插那的那些视频和那个证据一瞅，对他有影子。就是这个影子就把他们给出卖了。俄罗斯帮的忙可拉鸡巴倒吧，俄罗斯都掉下来了，俄罗斯帮他忙，他俩得提前占月球北部南部呢。看见没兄弟们？阿三这次上主要是占那个月球南部，而俄罗斯这次也是奔着南部去的。俄罗斯失败了，完俄罗斯帮他成功，俄罗斯脑袋有病，可能吗兄弟们啊？我们从心里就看对。其实说实话，我他妈就是旁观了不少的一眼，这国家怎么能成功呢？而把我太生气了。有老郭今天还有什么消息？哎呀，小本子今天可有一个比较让大伙感觉到比较过瘾的消息。你们小老郭小本子今天怎么了？小本子今天有一个大型的那叫石油的一个储油罐，看见没兄弟们？小本子有一个大型的石油储油罐，在一个地区叫什么地区了日本的那个叫什么地区我一会儿给你们找那个地区我就先给你们讲它有一个大型的储油罐。今天呢，最开始发现说，哎呀，这个储油罐怎么有点冒蓝烟呢？当地老百姓就说，哎呀，告那个当地的警方和民众说的，哎呀，这个炼油厂那嘎有个储油罐，上空好像是天热也不知道咋的，怎么有点冒烟呢？这叫日本冈山县的一个炼油厂的储油罐。这是哪呢日本冈山县冈山县在哪我也不知道。说你看到这个储油罐，民众拿摄像机就拍了，说你看着没？这储油罐是冒烟呢还是冒气儿？天太热呢，就把这个视频拿到当地这个警方了。当地警方一瞅说，哎呦我操他妈，这哪是冒烟要冒热还是他妈的冒气儿？这他妈这不是马上要着吗？日本警方马上就给这个炼油厂打电话，这个炼油厂电话就接到了，说你快点，你们这个油罐好像要出点什么事儿。回首他们这帮人就开始往这个炼油罐这块，就是储油罐这块，就是集结一些工人啥的，赶紧倒巴拉。没想到这帮人刚他妈的要倒巴拉，呼哧一下就着了。这一着，整个炼油罐旁边的建筑物都跟着着了。回首有人说我爆炸没爆炸，但是着是着现在还没救灭呢，而且着的到什么程度，没有人敢靠近。有人老我这是正常的这个恐袭事件吗？不是恐袭事件，是什么原因？后来这个记者对这个媒体释放信号，不是美国干，听我跟你讲他说在这个储油罐没燃烧之前，若干小时之前，这个地区遭到雷雨天气，有很多市民亲眼看到，当时无数个雷电在劈这个石油储备罐，就是雷电的就是电火花就在这个储油罐上，就是各种摩擦，各种就是炸。就是左一个闪光，右一个雷电的，一顿把火给干冒烟，干着拉鸡巴倒了。就是他也不咋，
他也不打雷了，也不打伞了，油罐反正也着了，多盏着多盏停的，就是遭天谴了。这个油罐，你后边说了，这个油罐的着火是由于在1个小时前曾遭到了雷劈，让雷给劈着的，这不给劈着了，而现在呜还在着。说了，目前为止，要是把这个油罐着了，或者是再温度加高的话，油罐里的油现在放不出来。如果温度再高，或者是再燃烧一段时间，附近13公里到15公里范围内的民宅以及老百姓就直接上天了。咱们就祈求热量再高一些就是大风再给它刮一些，让周边的这15公里的这些老百姓，你妈的就直接变成大石花得你妈的了。就是老特就直接上天啊！人老哥今天还有什么好玩的消息吗？还有谁关于特朗普的？我再给你们讲特朗普今天可有意思了。特朗普明天去自首，拿20万现金。今天有很多记者就问这个特朗普说：“你看啊，明天24号了，这24号啊，据听是据世界来看，24号注定不平凡。正好呢，美国在24号美国政府24号准备逮捕你，让你呢赶紧来投案自首。你去投案吗？”他说：“我去。”他说：“那你为什么还要拿保证金呢？你正常不应该拿保证金呢？你拿保证金干什么呀？你这原先前总统你怎么能拿保证金呢？”他这说的，他说：“我不拿保证金不行啊，美国政府怕我跑。”完事这个记者问他：“那你真能跑吗？”他说：“我要跑，我就坐着我自己的那架印着特朗普头像、印着特朗普名字的我的一个红色的大飞机，飞往俄罗斯的莫斯科。我要敲醒普京睡的房间，我要跟普京一被窝，住在普京的红房子里，回手拿起电话给你们发视频。”哎，我操他妈！你们特朗普这个逼样这么有意思吗？兄弟，我撒谎，特朗普就这说的：“我要是跑，我就跑俄罗斯去，到那你们谁也不能把我怎么样，而且我把普京的门敲开，我在普京的红房子里住，回手我拍个视频让你们看。”他的意思告诉了我，告诉你们。美国不接纳我那天，我就叛变美国，我就直接砸俄罗斯去。他妈的，你们会觉老哥他说的是这意思吗？他说了，我告诉你我今天再重申一下了，我跟普京的私人关系非常好。虽然说你很长一段时间没跟普京个人联系了，但是我们俩是铁哥们儿，到多窄普京都会接受我，而我一直会接受普京。如果我要是一直是美国总统的话，普京不会打乌克兰，这是定型的。就普京我一个电话就好使。小可爱今天说完这话，底下嗷嗷鼓掌都像疯了一样叛国罪。我跟你讲，特朗普今天讲的话我乐了，你知道不兄弟们？他说的挺有意思我敲开普京的门，我要跟他一被窝，而且呢住在普京的一个小红房子里。哎呦我操他妈，这比这个他跟普京确实好，他当年他没有普京他都上不去，对不对兄弟们？特朗普今天再一次把老拜头的这顿骂，说这个无能软弱无能的玩意儿，他就知道收拾我，他什么也不是，他就归拢我有套轮子。这特朗普有的老广能给他判刑吗？能给他直接扔在那个监狱里吗？据听说那个监狱里头一整死老累了，一整吃不像吃穿不像啥，虐待这些这个犯罪分子。他交保证金了，就是保释金就是我自首，但是我不用搁里蹲，我拿钱了，但是我拿这个钱是就像抵押金似的，我不能跑。今天俄罗斯别尔哥罗德州遭到了乌克兰像下雨一样的火箭炮的袭击，看见没？是史诗级的，而是俄乌冲突以来俄罗斯的别尔哥罗德州今天前所未有的遭到一次最大规模的袭击。俄罗斯从来没报过别尔哥罗德由于乌克兰的袭击死伤人员的数量。今天别尔哥罗德州州长直接对外宣布了，在这次炮击当中3人死亡，40多人受伤，无数座建筑物被摧毁。这是别尔哥罗德州随着上一次说有一个女人死亡之后，就是又一次能真实的报自己死人的这个事件。但是我认为他要说无数座房屋都被摧毁，兄弟们，3个人死亡你们信吗？我不信所以说我认为这个别尔哥罗德州都说了，史无前例的史诗级的对别尔哥罗德的这个袭击你知道吧？这个别尔哥罗德和莫斯科
布良斯克这几个地区，现在看我操的了啊！哎呀，可是惨不忍睹了。就是怎么说呢啊？这个比尔格罗德现在呢，虽然说老百姓没有太多了，对，300、200人我看都得有啊。但是比尔格罗德说了，有3名啊，这个俄罗斯人啊，在这次炮击当中丧生。但是呢，有很多媒体也都在说，俄罗斯这次损失不光是房屋和一些资产，人员得死老多了，知道吗，兄弟们？因为那个炮击的那个数量，那简直就是从早晨到晚上，就是大街上一人没有。甚至都跑防空洞的，或者离开老远的地方了。为啥呢？咣咣炸呀！这个几十个人，那指定得有啊！就是这次的规模，比尔格罗德州州长都说了，从打到现在没有过这么大规模的这个打击。俄罗斯的比尔格罗德今天遭到打击之后，俄罗斯今天对乌克兰的那个叫多瑙河的港口再一次发动了史无前例的袭击啊！今天一顿炸毁了乌克兰1.2万吨的这个谷物。回首呢，这个乌克兰也会挑火。乌克兰说了啊，我们这次啊被俄罗斯袭击的这次谷物啊，这1.2万吨谷物，我们是准备给土耳其和挪威的啊，都被俄罗斯给炸毁了。我希望土耳其跟挪威找俄罗斯去要去。操他妈，这乌克兰多坏呀，兄弟们！什么概念？我这都马上装船了，被俄罗斯给干了。不是我不给你们啊，你这你们给炸毁了。昨天我跟大伙讲，我说你们记着吧，兄弟们。昨天我跟大伙讲了，我说兄弟们啊，俄罗斯今天公布，在黑海发现了一艘商船、游轮，一艘商船。我说嘛，被俄罗斯用他妈的导弹给炸了。但是我跟你们说了，我说看到着火了，也看到这个船受伤了，但是我没看到这个船沉。我是真说的吧？我说俄罗斯再一次在黑海证明自己退出黑海协议。最后呢，其他国家要是非法进入到这个黑海领域，俄罗斯指定打你。俄罗斯昨天叮咣一顿炸，炸完之后，今天你知道炸的是谁的？我觉得炸的是土耳其的。土耳其老艾今天都哭了，你们会他妈的老我，你净扯淡，老艾都哭，老艾都说了，我去你妈的吧！我这边跟俄罗斯都打好招呼了，说我要上趟出趟海啊，我要去干点啥事儿。没想到遭到俄罗斯空天军袭击。你说沉了？我说没说沉，我说我看到给干了啊，我指定没说沉。我说我看到都冒烟了，着火了，我指定没看到沉，我不撒谎啊。但是沉没沉咱不知道，我指定是看到他挨打了。回首老土耳其今天直接就说了，说我告诉你，我明天后天就要直接找到普京对话，关于我们这次商船被袭击事件，你得给我个说法呀，你得给我一个直接的说法。你谁的都可以炸，我没说沉啊，我指定说挨干了啊。回首呢，现在炸的就是土耳其的，把土耳其这商船给干了。土耳其不吹牛逼吗？说我告诉你啊，只要进到土耳其海峡的所有油轮和货物船，你们就记住啊，你们就记住啊，100%啊，100%由我土耳其负责啊。昨天我说沉了，就算是沉了啊，我说沉了，行不行啊？沉了也好，没沉也好，今天报的也没说沉，但是我跟你们证实，就是昨天有一艘商船确实挨打了，你们也不用说我说沉了还是没沉啊，兄弟们，咱不犟那个啊，他说沉了就沉了，土耳其也没强调我这个商船沉。就是这个船沉与不沉没有任何没有任何价值和意义。俄罗斯向他开炮了，沉不沉都是打了，而且都打在这个舰体上了，知道不行吗？就没必要去咱们考虑说沉还是不沉。我就是想通过这种方式想告诉你们，挨打的那个商船是土耳其的，土耳其旗长埃尔多安明后天就是找普京，要把这个事儿落实一下了啊！没说沉，兄弟们就不要听他妈犟，就这帮逼养让他只随便犟。我想释放的不是因为沉还是不沉，因为也没有人追究这个船沉没沉，追究的是确实给炸了，知道吧？而且炸的我万没想到是土耳其的。我当时说没，我说这个船呢，到底哪个国家不知道，但是俄罗斯真给干了。干完之后，土耳其接着说了，我昨天有一艘商船踩黑海，被俄罗斯1枚导弹就给周了，2枚导弹给周了，周完了。土耳其当时就觉得我对外吹牛逼了，说在他妈的黑海海峡没人敢动弹我们的商船，结果我自己的都挨干了，给挨干了啊！